我们怎么样把基因送到目标细胞内？啊，简单来讲就是怎么样做到 transgenic， 怎么样做到基因转殖。那对细菌来说很简单，你只要把它放一起，细菌本来就会把一段 DNA 抓进来，我们把这个叫 transformation， 对不对？把这个叫 transform。那我们那时候有没有跟大家说，动物的方法其实你就会欺负它，因为动物没有细胞壁，你拿个针戳进去就好了。我们上次有跟你描述一下那个针吗？你要自己拉，对不对？然后有没有说像在打电动一样，因为眼睛看着荧幕，手握着摇杆，然后接下来你就用针戳它，然后你用针戳它的时候，这我上次有讲过吗？你这样戳它，你会觉得细胞膜会被推得凹进去，它不是那种直接进去，没有，你会觉得细胞膜被你推到凹进去。那如果就一颗球来看，就这样，假如这边有一根针，你这样一戳，就会这样凹进去，就整个这样凹进去，然后凹进去之后，然后你才戳进去，才戳进去。好，那来我问你哦，你针你要控制好嘛？你手若突然抽筋，它是会戳过头，对不对？你就变成细胞串烧，细胞三兄弟，这样也不行啊。所以三姐妹，所以这样也不行，所以你要戳，你要控制的很刚好，好，然后好就然后就戳进去。那我问你哦，那你把针戳到细胞里面以后，你要干什么？当然就是把 DNA 灌进去啊。那我们刚不是跟大家说，你的 DNA 要在里面嘛，因为毛细管它也是中空的，对不对？然后接下来的话，来我问你哦，你怎么样有力量把 DNA 灌到细胞里？所以我们上次有没有跟大家说，是一根管子在你嘴巴自己吹？然后呢，你就这样嘴巴轻轻吹，而且你要记得，通常都会这样，然后抽摇杆一进去，摇杆就赶快出来，因为你一进去就发现细胞就会变大，然后赶快爬出来。如果太慢就直接爆，你就知道再找下一个。所以其实听起来蛮好玩的，不过就要练习。